开始卖翠安到今，阮是毋捌休困，阮是逐工卖。阮干那一个希望，就是伫个即届疫情，大家拢有够翠安，啊，莫着病安尼。帮民众一个一个过卡，投零钱之后消毒发口罩。台北市这家社区药局服务社区将近半世纪，目前有二代接班，两个半月来每天贩售200份口罩，中间也响应自愿加量贩售。哦，谢谢，里面有高地。这位排队买口罩的民众就表示，这是他从小就熟悉的药局，服务也很到位。他们会很贴心的帮我们带健保卡的背面，就是特别贴一个标签，那就告诉你说你下一次可以领的日期是什么，你也不用特别自己去加减。这是我们的社区药局，所以人情味是非常浓厚的。全台超过6000家社区药局担负起第一线发派防疫物资的任务。二代接班的黄药师表示，分装口罩、货卡、贩售等流程，每天花至少4-5个小时，至今已经代售超过56000片口罩。这段时期幸好有妈妈跟太太加入一起帮忙，她也坦言多少影响了药局原本的营收。政府1800元的补助也只是杯水车薪，但在防疫的非常时期，希望大家携手尽快共度难关。行动不便呢，比如讲坐轮椅，比如讲阮本地就来提迄慢签的，提慢性病，阮知影伊，比如讲伊有一挂，伊就无法度行路啊，伊可能啥物袂拄好啊，阮拢会甲因讲，恁免先提无，先叫阮帮伊送过，这是方玲的环节。好，拍照。长长的人龙在药局前排了2个多月，总算在4月份2周可买9片口罩，疏解了排队人潮，也让药师能够喘口气。黄药师盼望民众给药师多一份体谅，未来他也将持续守在第一线为民众服务。文视新闻综合报道。